天玑8100和天玑9000，他们终于来了。我手上拿的就是刚推出的红米 K50 和 K50 Pro， 分别搭载了联发科最新推出的这两款芯片。那大家也都知道，高通已经制霸安卓芯片市场多年了，但是这两年高通的这个进步啊，实在是非常的有限，对吧？那我们就急需一个挑战者，有竞争，消费者才会获利吧。所以说今年就有了联发科的天玑8100和天玑9000这两款，一个对标去年的旗舰骁龙888，一个对标今年的旗舰骁龙801。之前其实我们已经测过了天玑8100和天玑9000的工程样机，当时也是给我们留下了还不错的印象。那现在呢，这两颗芯片总算是登陆量产机了。那我们今天就来看一看这搭载了天玑芯片的红米 K50 和 K50 Pro 它们的性能能耗表现到底如何吧。天玑8100和天玑9000的详细参数啊，我们之前都有给大家做过分析啊，这里就简单的回顾一下吧。天玑9000用的是 ARM 最新的 X2 加 A710 加 A510 三种架构组合，不仅缓存比骁龙801来的更大，频率也要定得更高，而且还使用了台积电的4纳米工艺。相比之下，天玑8100用的是上一代的 A78 加 A55 架构，三级缓存和888一样给了4兆，使用的是台积电的5纳米工艺制造。不过这个8100的特别之处啊，在于它是一颗二重级的处理器，四颗 A78 都定在了 2.85G 的高频，并没有区分超大核，那这个频率总体上就要比888激进不少了，应该说它的多核表现还是值得期待的。GPU 部分，这两颗芯片都采用了 ARM 最新一代的玛丽 GPU， 天玑9000是10核的 G710， 天玑8100是6核的 G610。 G610 在架构上和 G710 是完全一模一样的，只是6核的规模要稍微小一些，应该说比10核是小了不少的。不过由于这一代的玛丽 GPU 一个 Shader Core 里包含两个执行单元，所以这个6核 GPU 其实比较像以前的12核了。这两款 GPU 的频率啊，都定在了850兆左右，算是一个中等偏高的频率了。我比较好奇它们的能耗比究竟如何呀？那咱们也别多说了，赶紧进入测试，先看看它们 CPU 部分的表现吧。哇，这 K50 系列上的天玑9000和天玑8100那是一骑绝尘啊，在 Geekbench 里干翻了所有在座的安卓芯片。天玑9000直接干到了4600分，已经接近 A15 的 CPU 水平了。就连次旗舰天玑8100也跑到了4000分以上，干掉了骁龙8呀。这两个成绩甚至都要比我们之前测的工程机来得更高啊，确实挺恐怖的。 CPU 单核性能，天玑9000斩获1300分，同样是登顶安卓阵营，总算是赶上 A13 的单核水平了。而天玑8100呢，由于没有超大核，单核性能就要弱不少了，985分的成绩比较接近骁龙870。哎，不过我们也都知道啊，这个跑分就是看个数字嘛，真正影响你使用体验的当然是能效了，对吧？所以跑到这么高的分，这两颗天玑芯片的功耗怎么样呢？我们还是像往常一样，使用高精度电流计测出 Geekbench 的每一个 section 的精确功耗，和软件数据对照确认无误之后呢，导入到我们的分析软件里面筛选数据，最后减去屏幕功耗，就可以得到我们的主板功耗了。那么经过我们测试下来，就发现啊，这个天玑9000跑出这么高的分，还是要付出代价的。4600分的时候，它的多核功耗飙到了恐怖的 11.3 瓦。单核功耗更是狂飙到 4.7 瓦，这功耗甚至已经超过骁龙8了，当量惊人啊。好在啊，同为11瓦多的功耗下，这天玑9000的性能确实也远强于骁龙8。而天玑8100就比较有意思了，它跑4000分的情况下呢，多核功耗是 7.8 瓦。单看 7.8 瓦，你可能不觉得它很节能，但是你想想，它这个性能可是优于骁龙8的呀。 7.8 瓦功耗跑这个性能，应该说在安卓阵营还是挺惊艳的了。单核 2.6 瓦也是接近865的功耗吧，看来这个次旗舰在能效方面还是有一些看头的。不过呢，我们刚刚跑的这些啊，基本上都是峰值性能下的功耗，你当个跑分照妖镜可以，但是对于日常使用来说呢，可能参考意义就不是很大了。我们是不是应该把这两颗 CPU 放到更低一点的频点上面去跑一下功耗看看呢？要不我们就不开性能模式，只用均衡模式跑分看看好了。哎，这一次果然这两台机器的成绩啊都低了一些。那么与此同时，功耗也是有所降低。天玑9000降到了4157分的同时呢，功耗是9.5瓦。虽然这个9.5瓦还是很高啊，但是好歹比11瓦多要好看一点了啊。不过这个表现仍然是要逊于之前我们测的工程机的。单核它也降低到了一个比较正常的功耗，3.7瓦。
和骁龙八同分的情况下，天玑九千的这一颗叉二大核，得益于台积电工艺，确实要比这个三星工艺更节能一些。不过更大的惊喜还是来自于天玑八千一，在跑3600分的情况下，它的功耗进一步降低到了多核6.2瓦。大核功耗更是降低到了1.9瓦，能效显著优于865，和高通阵营比起来，这个次旗舰的表现确实很不错啊。不过有一说一啊，这平衡模式跑的频点好像依然不够低啊。哎，这不还是有骁龙八的性能吗？是吧？有没有更低的频的能效可以测呢？哎，我想看的是那种真正日常会用到的中频能效。哎，还有没有办法跑得出来呢？那我首先是试了一下省电模式，但是MIUI的省电模式啊，好像并不会降低处理器的性能啊。然后呢，我就很幸运的发现啊，这个 K50 的刷机包已经放出来了。我想着，要不咱们就自己动手丰衣足食吧，我自己改频率得了。于是我兴高采烈的解锁，成为了全世界第一个 root 了 K50 的人啊。然后我就发现，这调频软件新处理箱根本就用不了，哇，这个动态调频是锁死的，你根本关不掉，哇，这就尴尬了。咋办呢？正当我手足无措之时啊，我就受到了一位友人的启发。哎，或许啊，我们可以把 Geekbench 的包名改成其他的常用软件，比如说，哎，我们把它改成京东的包名，对吧？毕竟手机在跑分软件里会火力全开，但是在其他软件里面，这厂商还是要考虑一下你的续航跟发热的，十有八九就会降频来跑嘛。反正我们只要让 MIUI 不知道我们在跑分就行了嘛，对吧？果然啊，在这个京东 bench 里面，咱们的天玑九千总算跑到了日常频点，大核降频到了2.2G， 中核2.25，小核1.05，跑出了单核接近800分，多核3000分出头的成绩。那这个性能就可以作为我们的中频基准来比较了。可惜天玑八千一这一台好像不吃这一套啊，用京东 bench 一样跑出了满血成绩。看来对于红米来说，这一颗次旗舰确实挺节能的，都没必要降频就能直接用了是吧？那八千一的能效呢，我们就只能等到后面再来详细分析了。于是为了对比这颗天玑九千，我们把手上的高通手机都降频到了单核800分、多核3000分的程度，一个个去跑功耗，得到了他们中频下的能效表现。可以看到啊，天玑九千的这一颗 Cortex X2 大核在中频下表现其实还不错，同性能下比865的 A77 都低了一节的功耗了。比起另外两位卧龙凤雏，那真是好了太多了。不过相比之下，这多核的能效优势就没那么大了。天玑九千的多核中频功耗只是略微的比865低上了一点点。考虑到865已经用了2年了，这个能效进步幅度我觉得还是比较有限的啊。但毕竟经过高通这2年的折腾，好像很多的消费者已经麻木了，是吧？好像只要别开倒车，怎么都好说了。天玑九千的中频能效虽然没有预想中的好，但能打过865的话，那至少还算合格吧，没翻车就是了。不过大家可能好奇啊，这个能效放在苹果那边又是什么水平呢？哎 ，A15 我们肯定是比不了的啦，但是 A14 或许可以比比看。开了省电模式的 A14 多核可以跑3100分，此时的功耗只有3.6瓦。那看来天玑九千即便中低负载功耗还行，那相比苹果仍然还是有不小差距的。天玑九千上面全核能效的优势不如 X2 超大核大，这个结论呢，其实也和我们正在做的一期骁龙八的深度分析相吻合。到时候你们就会知道了，其实这个 Cortex X2 的表现并不算太差，真正让人心跳骤停的是那个 A710。这 CPU 我们总算是看出一些端倪了，那我们再来简单测一下 GPU 看看吧。GFX Bench 的 Aztec Ruins 1440p 测试 ，OpenGL 下天玑九千跑出了很惊艳的成绩啊，42帧丝毫不逊于骁龙八呀。而天玑八千一则是跑出了27帧，接近888的 GPU 性能。而功耗方面呢，天玑九千的 GPU 功耗达到了8.9瓦，功耗还是挺高的，但仍然显著的低于骁龙八。而天玑八千一则是达到了5.8瓦的功耗，功耗倒是不高，但是能效其实是不如大哥九千的 GPU 的。现在我们还调不了发哥这俩新 GPU 的频率，但从这个情况来看呢，把天玑九千降到八千一的 GPU 性能，功耗应该会更低一些啊。不过再怎么说啊，反正这俩和高通比起来，那都是银麻了。另外，我们也测了 Vulkan API 下的表现，天玑在 Vulkan 下的表现相比 OpenGL 并没有提升太多，高通那边的 Vulkan 性能是有很大优势的啊。但话说回来，好像现在的手游也没有几个支持 Vulkan 的，所以就燃并卵吧。30Mark Wildlife Extreme 的测试呢 ，K50 Pro 的天玑九千收获了2341分 ，GPU 的极限性能是要比骁龙八逊色一些的，不过它的稳定性还不错，88%的稳定度，降完频依然表现尚可。
与此同时，这 K50 的表现就有点奇怪了啊！1377分的峰值跑分倒是正常，但烤鸡稳定度却只有68%呀，这就有点莫名其妙了。我一想，这天玑8100有那么容易发热吗？结果我一摸机身，这完全没温度啊！好家伙，这压根没跑起来是吧？于是啊，我又换了一个 Wildlife 的压力测试，哎，这一下居然能跑到99%的稳定度啊，完全没降频，这换一个项目就跑起来了，我傻了。看来这个 GPU 本身还是挺节能的，但是在软件调教方面还有不少要优化的地方。总体这样看下来呢，这天玑9000似乎有那么一点继承麒麟9000衣钵的味道啊，极限性能拉满的同时呢，功耗也飙得非常高啊。但是在日常使用的较低频点，似乎能效还算凑合，至少有865的水平吧。而天玑8100就是妥妥的865二代了，这个性能够用，功耗又不高，对吧？属于是理想中的骁龙888了。那么这两台 K50 在实际游戏中的发挥又如何呢？还是要先请出我们的老朋友原神。我们测试的原神离月港跑图仍然是在手游中压力非常大的存在，甚至比你打深渊的压力还要来得更大，尤其是对于 CPU 性能的要求非常高，能效差的 CPU 啊，在手机这点有限的躯壳内是根本坚持不了太久的，手机厂商只能用更怂的调度来应对，那帧率肯定就高不起来了。在我们开始测试之前呢，还是为了保证公平公正，先来数一下毛，看看有没有降分辨率啊。K50 我们刚收到的时候都是跑 568P 的分辨率，画面比较模糊，但是经过更新之后啊， K50 Pro 现在已经可以支持到 720P 的标准分辨率了。而 K50 由于天玑8100这颗处理器还没有被游戏识别，所以分辨率仍然是 640P。 不过大家不用担心啊，因为我已经把这台手机给 root 了，通过修改呢，我们就可以强制跑到 720P 分辨率，这样我们也用不着等游戏适配了。不过截止我们视频投稿为止，零售机上的分辨率好像还是 568P， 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更新这个 720P 的推送了啊。那么首先我们来跑一下标准测试看看吧，就是以安卓端最高画质为准，在25度室温、300尼特屏幕亮度、 WiFi 网络环境下进行测试，我们得到了一些比较有意思的结果。搭载天玑9000的大哥 K50 Pro 在 720P 下表现还算不错，前18分钟都保持了很坚挺的帧率，以平均57帧在运行，整机功耗 6.5 瓦。游戏运行10分钟左右啊，机器会先开始通过降低屏幕亮度来抑制发热，然后运行到18分钟之后呢，就会开始时不时出现一些降频了。不过 K50 Pro 并没有采用缓降的策略，而是会锁45帧运行一段时间，再跑回60帧。这种策略控温更有效，但玩家其实也更容易察觉到帧数的降低和这种卡顿感啊。30分钟全程跑完，平均56帧，功耗 6.4 瓦，这个成绩在安卓阵营还是挺惊艳的。如果散热可以更好的话，我觉得全程压入接近60帧也不是没可能啊。相比之下，搭载了天玑8100的 K50 就要比大哥菜一点了。K50 一开始也可以跑在接近60帧，但只坚持了6分钟左右就会开始降频，然后帧数就会在40帧、50帧之间反复横跳，以控制发热。30分钟下来，平均49帧，功耗接近6瓦。怎么说呢？这个表现好像也没有比888机型好多少嘛，这个小弟和大哥的差距有点大呀，这就让我稍微有点失望了啊。不过啊，我突然意识到了，我不是已经 root 了他吗？那我嫌他怂，我完全可以自己控制调度啊。虽然目前还没有办法修改频率，但我们可以把所有核心都改成 performance 调度，让他们尽可能跑得激进一点。同样最高跑到 2.3G 大核、2G 小核，默认频率会时不时的往下调整。10分钟后呢，时长会降到 1.5G 以下，而我们调教完之后啊，它就会尽可能维持在 2GHz 以上的高频了。你知道这个影响有多大吗？手动改完调度之后的 K50 跑出了这样的帧率，我操，直接60帧干满了，这可是 720P 高画质未缩水的分辨率啊，差点没把我吓尿啊，这才是我想看到的天玑8100的表现。那么问题来了，这样做的代价是什么呢？哎，我们肯定得额外贡献一点功耗嘛。改完调度之后啊，跑出 720P 全程60帧的这一台 K50 整机功耗 6.9 瓦，确实要比默认功耗高出了不少啊。但是在我看来绝对物有所值，要知道这个功耗下的小米12 Pro 只能跑50帧出头呢，这天玑8100本身的性能表现还算挺不错的呀。但你也能看到，这 K50 目前的默认调度策略还比较怂，我觉得有不小的优化空间，只能期待一下后续的更新了。
另外比较让我意外的是，尽管天玑8100是一颗四大核加四小核的处理器，但似乎 K50 这次依然保留了1+3+4的调度。大多数时候呢，这四个大核还是同频的，但你仍然有时候能见到其中一个大核跑出不太一样的频率，这还是挺出乎我意料的。温度方面， K50 和 K50 Pro 玩原神时的机身温度呢，默认调度下最高都可以飙到47度以上，最热的位置啊是边框这里啊，在这个握持区上，听起来好像有点不妙啊，但因为它是塑料材质，所以摸起来倒没有金属材质烫手啊，也算是因祸得福了吧。如果你并不是很想折腾散热啊，或者是改调度，那我其实会更推荐你降到中画质来跑这个游戏。中画质不仅会降低特效等级，分辨率也会降到 568P， 那这样一来，这两台 K50 的表现都要好很多了。大哥的天玑9000在中画质下直接全程接近满帧跑啊，平均58帧，功耗也降到了 5.8 瓦。小弟的天玑8100呢要稍微差一些，后半段还是会出现降频，但平均帧率也可以维持在56帧，整机功耗 5.9 瓦。虽然这两位的能效表现还是远远不及 A15， 但比起安卓阵营的其他对手来说呢，依然是有一些优势的。最后我们也按照惯例把我们祖传的魔鬼测试搬出来跑一下看看啊。这30度室温 5G 网络300尼特屏幕亮度下最高画质，看看这 K50 两兄弟在极限环境下会如何去调度啊。那这一下这两台 K50 就比较酸爽了，如此艰难的环境下，他们都是坚持了3分钟之后就开始出现降频，6分钟之后出现了大幅度的降频，后面的曲线呢基本上就是跑一会儿狠狠降下去歇一会儿，这个策略是相当保守的啦。看起来这两台 K50 应该都是有比较严格的温控限制，虽然帧数跑得保守，但魔鬼测试下两台机器的温度确实都最高控制在了48度左右，在我们这个魔鬼测试里呢算是比较低的可温了，这感觉极限环境下还是太怂了一点啊。那么问题来了，如果不想让它跑这么怂呢？哎，相信各位也已经猜到了，我们再一次改改调度，再删个温控，把这一台 K50 烧成灰。改完了性能调度之后啊，这台 K50 果然精神了不少啊，跑魔鬼测试前面几分钟都可以坚持住60帧，后面降频也再也没有出现原来那么大的波动了，基本上都是缓缓降到45帧左右，全程平均也有51帧，这表现总算是给力一点了。不过这魔鬼测试还删温控，那代价自然也可想而知啊，我们满血释放的 K50 甚至可以飙到57度以上啊，简直就是一颗小核弹啊。不过你以为这就完事了吗？我云飞可是号称机圈 Dungeon Master 啊，不把手机折磨个半死，怎么可能罢休呢？咱们这一次既然已经 root 了，那自然得挑战一些更恐怖的东西，比如说 1080p 的原神。通过 GL Tools 这个工具，我们只要小手一抖啊，就可以轻易的把原神的渲染分辨率强制抬升到 1080p。 当然了，对于手机来说那可能就没有那么轻易了啊。刚刚我们 K50 上这一颗天玑8100跑 720p 高画质能干到60帧，那这一次跑 1080p 你猜猜它能干到多少帧？哎，好像也还行啊，我们现在已经跑在 1080p 上了，尽管这个 GPU 全程850兆满载，但帧数似乎也能跑到50帧以上啊，偶尔还能接近60帧呢、啊、这流畅度好像也还可以啊。而你看现在的画质，这清晰度确实是在手机上从未见过了。当然跑到这么高的负载肯定是有代价的，毕竟 CPU 加 GPU 双双跑满，此时我们的整机功耗就来到了9瓦以上啊，很难想象天玑8100这样一颗还算节能的处理器居然能跑到这样的功耗，真是卯足了劲了。哎，等一下，这次的 K50 是不是搭载了一块 2K 屏啊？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试试看用这 2K 屏跑 2K 渲染的游戏呢？事不宜迟，我们赶紧打开软件，小手一拉，这块 2K 屏上就有了 2K 的游戏画面了。哇，连载入游戏的这扇门都如此清晰啊！再看看这只干羽的头发，每一根毛都看得清清楚楚。再看看这星空，这树叶，这画质太爽了。而且非常出乎我们意料的，3200×1440这么恐怖的分辨率下，这一颗天玑8100似乎也能勉强跑到30帧以上啊，这个表现好像还能接受啊，不错不错啊。我一想，这天玑8100居然也能跑2K30帧，那天玑9000
岂不是能跑50帧了吗？哎，结果好像 K50 Pro 还没有兼容这个软件，我们这一次只能暂时放弃挑战了。等到什么时候天玑9000上也能改分辨率了，没准我们能试试更恐怖的 4K 呢。除了原神之外，负载更低一些的王者荣耀也是我们关注的焦点，尤其是功耗表现，我们特别在意这两颗天玑芯片的能耗比。那么这一次我们大家都是统一跑90帧了，我们关闭游戏外的各种优化助手，确保所有手机跑在一样的分辨率上。测试下来呢，结果呢，这两台 K50 的能效似乎都和搭载870的 K40 比较接近，相比888和871机型有显著的能效优势，但功耗仍然要高于麒麟9000。这两颗天玑芯片在王者荣耀里的表现基本上就是意料之中，没什么太大的惊喜，但也还算合格。不过在以前呢，联发科的芯片有一个被人诟病的场景，就是玩模拟器的效率不如高通芯片。这一次呢，我也是特意测试了一下模拟器，比如 PS2 模拟器 Acer SX2 似乎天玑8100跑的还算不错，哪怕是数一数二难跑的游戏《旺达与巨像》，我们只要用 Vulkan 渲染器，在这台 K50 上也能基本维持住目标帧率。这个表现啊，甚至要好于我们之前测的一些8100的旗舰了。当然了，这个《旺达与巨像》作为压力最大的 PS2 游戏，也就原生 480P 勉强能玩。如果你想增强到 720P 的话，这个 GPU 性能还是不够用的。此外，我们也测试了一下 Wii 的海豚模拟器，玩马车这种压力不大的游戏，甚至有机会跑 1080p 的分辨率。像《极品飞车9》这种压力略大一点的呢，我们开 720p 也可以基本跑到目标帧率。但是像《马里奥银河2》这种超级大作，还是不太够用的，只能在 480p 下勉强玩动啊。不过说起来，这个表现也就和骁龙旗舰差不多的水平吧。反正这一次天玑8100跑模拟器，至少不会有什么劣势了。最后我们也跑了一下 K50 两兄弟的续航测试，这个也是我拿到手前最期待的一个方面，毕竟又是天玑8100啊，又是这个5500毫安时电池，对吧？听着就感觉很坚挺的样子。然后发布会上红米还对标了 iPhone 13 Pro Max 的续航，真的有这么神吗？我们还是来按照之前设计的 5G 续航模型实测一下。那这个模型呢，是包含了微信发消息、打电话、视频语音、新闻信息流、抖音、 B 站视频、小游戏和大型游戏8种负载各跑半小时，最后看视频看到没电测到死。那这一次参测的4台手机里，第一个死掉的手机毫无意外是 K40 啊，坚持了5小时57分。K40 的电池容量只有4500多毫安时，虽然还算将将够用，但这一次就只能充当我们的炮灰了。第二台挂掉的是 K50 Pro， 续航6小时39分，确实要比 K40 长了不少啊。但在5000毫安时的机器里，只能算是正常发挥吧。真正让人眼前一亮的还是 K50 的续航，它坚持了7小时39分钟啊，比 K50 Pro 多了整整一个小时啊！这应该不只是多出500毫安时电池的功劳啊，天玑8100在这些日常负载下的能效，相比天玑9000也会有一些优势。可惜这么给力的续航，在我们这儿还是没有打过 iPhone 13 Pro Max 啊。K50 以3分钟之差惜败 iPhone。不过这样的表现已经非常可圈可点了，毕竟大家也都知道这 iPhone 13 Pro Max 是什么怪物嘛。看起来这 K50 的续航确实还不错嘛，但是啊，这个事情似乎没有那么简单。经过我们的深入研究啊，发现 K50 的这个续航其实本来还可以更好的。应该说天玑芯片既给续航带来了 buff， 也带来了 debuff。事实上，很多的测试场景里面，这天玑芯片的功耗是比骁龙更高的。比如我们在看 B 站视频的时候啊，天玑9000的这个 K50 Pro 离屏功耗比搭载870的小米 10S 高了将近一倍啊。哎，我们前面不是测下来天玑9000能效更好吗？那为什么这里的功耗会高这么多呢？一方面啊，这是因为这两台 K50 在日常应用中的调度似乎要更激进。我们在看视频的时候啊， CPU 甚至会时不时蹦到 2.4G 的高频，可是这视频是硬解，它又不是软解，根本不需要 CPU 资源。你看高通那边的频率就一直维持在一个比较低的程度，所以我觉得发哥平台这个调教上面呢，其实还有优化的空间啊。另一方面，高通的视频硬解能效也要来得更高一点，所以说来也是想不到啊，明明芯片能效更好，实际日常使用有一些场景反而是打磨久的高通平台占了优势，是吧？哎，可是既然有这等 debuff， 为什么 K50 的续航表现的也还可以呢？哎，我前面不是讲到了吗？除了 debuff 之外，咱们还有个 buff 呢。天玑这一次最大的一个 buff 是什么呢？是它的基带。天玑的 5G 基带能效非常给力啊！我们特意挑半夜网络不拥挤的时候，每台机器跑了10轮的 speed test， 实测了 5G 功耗。
这两颗天玑芯片明显 5G 下的功耗要比高通低不少，相比870机型下载低了一瓦，上传低了两瓦，这 5G 一下子又把调度上的能效劣势给拉回来了，难怪最终的续航成绩还不错，毕竟我们跑的续航测试都是开 5G 跑的嘛。那这样看来啊，这个天玑机型的续航啊，很大程度上会取决于你的使用方式，如果你是一直带出门开着 5G 用的话，那它才会比较有这个续航上的优势啊。总的来说呢，这 K50 系列搭载的天玑8100和天玑9000的表现也还算不错吧。尽管天玑9000最终在量产机上的能效表现要稍逊于预期，相比高通阵营的功耗优势比我们之前期望的要小一点。那虽然干翻这个骁龙8还是没问题的，但尤其和865之间对比一下，你会觉得哎，怎么两年好像也就提升了这点能效而已，是吧？相比之下呢，天玑8100的能效还是挺符合预期的，表现也确实还不错。其实要我说啊，联发科这一次也只是做出了高通本来应该做的东西而已吧，它也算不上惊天动地，只是一次正常的迭代啊。但是在这个高通连续两代能效开倒车的年代，无论发哥做出什么来，都能轻易夺得最佳安卓芯片的桂冠了。这应该是联发科历史上第一次真正干翻高通，这算是一个不错的开端吧。反正对于我们消费者来说，有竞争才会获益，高通都躺赢这么多年了，现在确实应该来个人鞭策他一把了，你说是不是啊？再说回芯片本身啊，这一次我最青睐的还是这一颗天玑8100的次旗舰，相比870性能强不少，相比888和8100呢功耗又低了不少，我觉得它是要比这个天玑9000更泛用的。不过发哥平台向来最老大难的问题还是厂商们能不能花功夫去调好啊。这一次我们在测试 K50 的过程中呢，就收到了好几版推送更新，并且每一版推送的这个调度策略都在变化，这个其实也说明了发哥平台的调教需要花更多时间去做好啊。那么 K50 到底能不能像发布会上说的那样维护好发哥的口碑呢？这就有待我们进一步使用了。最后，这两颗天玑芯片也已经收录进我们的 SoC PK 排行榜当中了。天玑9000排在了骁龙8的上面一点，已经接近满血 H4 了，而天玑8100则是在这里略低于88的位置上。那么更多信息就欢迎你去 SOCPK.com 上查看吧。好了，这一期天玑的超长性能评测总算是干完了，应该是提供了不少有用的信息吧。如果你觉得还不错的话，就麻烦长按点赞一键三连一下好了，也别忘了关注我们的频道。那如果你对这 K50 两兄弟还有天玑芯片有更多其他的疑问，也欢迎在视频底下留言。最后也别忘了来我们的淘宝店极客万店看一看我们刚上架的周边，我们新的这个 PC 系列徽章和钥匙扣绝对包你满意。那么以上就是今天节目全部内容了，很快我们还会做另外一期更深度的手机芯片分析，敬请期待吧，我们下次再见啦，拜拜。